修改出版法座谈会来到第二天，争议焦点转到之前新闻局豪花300多万聘请民调公司一言方案为修法鸣锣开路。对于有份参与这次商议式民调的香港新闻学者赵新树，之前被曝涉及民调造假风波，学术道德备受质疑。有新闻从业员就担心新闻局以这份民调来作为修法基础，很难令人信服。是社会上是有声音认为呢，質疑新聞局今次推行的修改兩法咧，係結論行頭，前提搭救，整個項目的項目執行人。咁試問，五位趙心柱先生佢可以為求自己個人目的，而去提前公布嗰個結果嘅？咁樣點可以令澳門嘅公眾去信服嗰個民調結果咧？咁我又好擔心，今次民調會唔會同樣？有呢啲咁低級嘅錯誤出現咧，不過更加擔心嘅就係、是，我好猶豫呢位院長係低級錯誤啊，定係有心犯錯，呢個更加令我擔心。对于种种质疑，新闻局局长陈志平马上撇清关系，帮一言公司跟赵新树划清界限。咁我想强调呢个系佢一个科学嘅民调，大家认唔认同？我谂学术归学术，我哋呢度又唔好去再争论。觉得佢诚信有冇问题先？会唔会影响翻个结果先？我唔襟系呢样嘢，我唔知道。我觉得佢同我哋做嘅工作系根据佢自己呢个史丹福大学一个好严谨嘅一个科学嘅方式去做呢个民调嘅。同埋我讲到尾都系咯，最后民调又唔系公投，系嘛？面对传媒追访，陈志平还是一样四两拨千斤，强调民调只是参考而已，还是重复那一句：修法没有既定立场。我是彭爱慈、王冠中，澳门报道。